朋友们，今天是下雨天，没活啊。我们两口子去打疫苗去，从我们那个秦皇城的群里报的名。我去看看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好了。这些雨下的地走。一直是，哎，一直没看我天。叔叔也跑了，这个。还是来晚了啊，来晚了，提前半个小时还晚了。这才来了，顶刷后边排了这么多了，哼，好几10个了。你们谁啊？从去年前年疫情开始，还没参加这么多人的这个活动会儿。快这一点了啊！打上了。人家采访的朋友吧，打好。俺没试着，丸子咬了一口，就这么简单。2针4针再来打第2遍。人人都在玩手机。观察了半个小时了啊，没问题。我们拿上我们的雨伞和雨披儿。抱歉，给人家弄地下了。朋友们，我们打完疫苗回来了啊！刚才打疫苗的时候还整了个小插曲，就是登记完，就是领完表之后，打针之前拿身份证登记不是？登记，我把身份证放上了，问完了我手机号码以后，那个女的说行了，我就把身份证拿走了，拿走我对象就把身份证放上了。放上以后，那女的在那弄不明白了啊，还一直在请教边上一个男的，就是，然后给我对象登记的时候，就发现身份证登记了1次了，问你是不是第2次来，说第1次来啊，这不刚来吗？这不登记1次了，这号码是多少多少，一说是我的号码，其实他是用我对象的身份证给我登记了，就是。那个女的还恼了，就说你们2个怎么还胡弄呢？一个一个来，这那胡弄还行？我说你是不是自己你不会弄啊？是不是？我对象这使劲拉着我就没做声，然后又重新登记了一遍。就这么个事儿。说完了，拜拜。朋友们，你们说这个是我的问题，还是那个女工作人员的问题呢？